第二件事情把它做完，我们要花多少时间？你们有人说28秒的，有人说34秒、50秒的1分钟，我们试试看，你看了吗？你看光丢个玩偶可以讲那么多，工作的流程、相关的位置，不能够变。接着呢，你工作的种类、工作的量都可以谈。这也可以谈学业，你每一门课，这一门可能是数学，我最讨厌的数学，然后这一门可能是这门可能是我的英文，所以它有它的难易度，然后这一门可能是我的生物，我以前生物考最高，老师只有让我唯一可以操作那个显微镜的，别人都不能够操作，只有我可以操作，所以那个生物对我来讲的话，我就很喜欢。所以一定有自己的一个学习历程，那最重要是，我们还是要做哈，来准备哈。老师对不起，可以讨论一下吗？可以，因为等下会一直丢来丢去，一定会撞到。这么多东西在下面丢。袁军他的想法很好，说可能会撞到，但是因为还没有撞到，为什么要认为会撞到？了解吗？做最坏的打算。然后问一下这个美文你会开车吗？你会开车吗？然后今天你想要开车去垦丁玩，你会不会想说我会在路上撞到？我怕我会撞到别人。对，那我们可不可以想正面一点？这是最重要的。但是你们会不会撞到？对啊。因为大家都在丢，因为那个时间大家都会丢。可能撞到跟不可能撞到都是选择，都是答案，了解吗？当你会认为撞到的时候，你自然而然的会把它避免掉，因为你认为会撞到。当你认为它不会撞到的时候，它就有可能会撞到啊。所以我们在探索教育的这个里面是没有正确答案。当你有一个答案的时候，你就会让学员跟着那个答案走。那身为引导员是不能够给答案，你要让大家去找答案。其实当然，袁军这样的想法这是好的，是一定会有这样的想法。他也是希望提醒大家说，有可能在空中撞击，我们的航线是一样的，我们的空域是一样的，我们的航道是一样的。当我们看到绿灯的时候，看到红灯的时候，我们要怎么样来闪避？对，我们都知道，可是外面人不知道。所以交通规则里面就有主干道跟副干道，然后转弯车要让直行车等等，有这些规则。所以他提出来的想法是为了要让我们避免在空中撞到，这是好的。但是有些人没有这样的概念的时候说，这么啰嗦，不就是丢一个玩偶吗？干嘛要那么啰嗦？那是因为我有经验，我想把我的经验跟你讲，不要让你犯相同的错误的时候，你却认为我啰嗦。我们以前学生的时候，是不是也会嫌父母啰嗦？出门要带伞哦，便当带了没有？下雨了才知道说我妈妈叫我带伞的。很多想法就因为这样。好，要去讨论空域吗？觉得空域管制官都。他有一个问题就是，一定要等通通接完之后才可以传吗？还是可以不用接？这老师有没有规定？通常都是美文只要做完那一件事，我才会交给他下一件事的，因为我必须要不能够造成美文的压力。那他可以直接把第一件事就对。他只要出去了，我就第二件事就给他了。一件就传。而不是说6个钟接到之后才可以再传。没有。就是一件呢就传给他一件就出去了。他一件出去我就给他。可以吗？我就开始了。这游戏。我们这个讲到现在已经1个小时了，你看，还没有开始进行都1个小时了。好，来，准备哈，预备。好，注意。还没。好，开始，美文。阿文。鲜肉。阿文，你会叫？对啊，你会叫没有被我们
越后面。鳄鱼，他就学会了。秩序完全不对。他就这个第一个。生母，你透过去了。顺序都不对。阿文蹲下吧，这样不能让别人乱了。这个动啊，耶！我们花了1分09秒，还不错。但是最重要的，乌龟第5个回来。为什么乌龟先走，它第5个才回来？它真的爬得比较慢，对不对？你没有讲，我讲的时候你们都不相信。你清楚一些，我会丢给你啊。真的啊，你各位想想看，我一直告诉各位说，乌龟有可能第1个走，它最后1个回来，差一点点就最后1名。这就是龟兔赛跑，你看它有可能最后1名。然后有掉的请举手，来有撞击的请举手。你有撞击啊？所以代表说有可能会撞击哦。如果没有圆圈的提醒，有可能撞到更多次哦，有可能。啊，最重要我们花了1分钟的时间，啊，这是关键。然后你想想看，请问一下你们在丢这个玩偶的时候都在看什么？都在看什么？我看你们一直这样。然后其实说督导跟那个神父在那边没事干，一开始都是他们在做，对不对？然后你们2个也在那边，真的。最重要的是，我想要了解你们在关心什么。对方有没有注意我要丢过去，或是我要接的那个？那还有去关心到别人？我没有，我专心做自己的事情。但我看到很多人其实都被旁边人干扰到。然后你有没有想过说你的行为去干扰到别人？然后吴满好像有说什么忘记了。我提醒他是他的，他说他这个东西不是他的。因为刚才我讲到吴满不知道说什么，我要提出来讨论，因为那句话还蛮重要。我突然间忘记了，那没有关系。这个叫他要接，叫他鲜肉，我知道。但是他有讲一句话，我忘记。没有关系。通常引导员来讲，如果进行这个活动，如果他有看到什么的时候，他可以写下来。其实，在分享的时候，可以拿出一个笔记本来讨论，都可以。那如果你熟练了，你可以是记在脑海当中，好，我们花了1分钟的时间。刚才有几个人掉，来讨论一下，有几个人掉？很多人掉，我们可不可以不要掉？可以，再一次，尽量好不好？真的吗？尽力，再一次就不会掉。尽量。对，那只是尽量啊。我指的意思是可不可以不要掉？因为掉下来，你想看掉下来又剪，花了很多时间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，这个可以谈论什么？谈论速度跟品质，了解吗？好，你求学的速度会更快，然后你的学习品质不一定好；你的工作的速度更快，那你的品质不一定好。那如何能够速度快，然后品质被兼顾？学校有学校的语言，学生有学生的语言，企业有企业的语言。这个如何来谈论？这是我要值得思考一件事情。好，我们可不可以进步到30秒？可不可以？30秒，要练一段时间哦。顺序不变，我们位置换。位置不能换。但我要跟各位说，因为我们要缩短时间，是因为我们花太多时间在这里啊，因为还有很多的课要上。最重要的是，这个活动其实最快记录大概，如果我们20个人的话，大概6支，大概10秒钟就完成。真的，10秒钟完成。可是你会想说，10秒钟怎么完成？都不要掉，它如何完成？很特别，但是它久了，一直做，它自然会找到答案。可是最重要的是，这个活动我不是为了要让你最快的速度完成，不是，
我是要你在你的工作领域里面、学习领域里面，相关位置不变，想法不变，作业流程不变，其实可以调整，难易度可以调整，然后我们再来看看如何达到那个学习效益。然后你这个学习效益对你来讲有什么关系？通常进行到这个阶段，我就会说，那我们换个东西丢，不要丢这个，换个东西丢，啊。罗老师，丢鸡蛋。这个今天在小北买的。好激动。3公钟。老师是生的，当然是生的，你可以拿。生的摇起来它是里面有声音的，熟的是没有声音。老师，我可以到你前面接吗？不用啦，这样子比较有挑战性。我也可以跟你这样为什么今天我要挑美文呢？是因为我跟你讲，这个鸡蛋对美文来讲很关键。美文，如果鸡蛋在你的身上破掉了怎么办？你有带备用的衣服来吗？没有。那没有，那更好了。美文，准备了哈？好。要试试看吗？好的。美文。美文，为什么你会想接？因为我不想破到我自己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说，今天任何人、任何长官或者是任何主管叫你做事情，你都会很单纯说哦，我就是做。你有没有想过说它的危险性？如果今天美文，哦，今天假如我是你主管，或者是我是你不熟悉的朋友，没有，晚上我们一起出去夜游好吧？跟我吃个饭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会说不好？你会拒绝我，不会拒绝这个蛋。你了解吗？这个蛋很危险，有可能在你身上破掉，你都不会觉得它危险呢。居然我请你吃个饭，然后我们一起出去开个车去夜游，你会觉得不好。这个是我想要知道的一件事啊。为什么你不会拒绝，然后会拒绝我的邀约？所以你知道我选他的用意在哪里了吧？如果选别人，选的男生就没有这个情境可以塑造了。好，我想要知道是为什么你不会拒绝这个蛋的丢，然后会拒绝我的邀约？你想告诉我吗？想试看看。第一个想试试看。对。那为什么会想要多认识我这个人，跟我吃个饭而已？因为刚刚你是说。那会不会觉得你跟我出去是危险的？第一个不熟悉我这个人，对不对？好，问一件事情，没问，你可不可以借我5000块钱？你会借我吗？不会。好，你说你有哥哥对不对？对。如果你哥哥跟你讲说妹，我最近手头有点紧，可不可以先借我5000块钱？我下个月领薪水的时候还给你，你会借他吗？不会。为什么？还5万，不是。为什么你会借他？因为是我熟悉的。对，那个就是信任。最重要的是，你可不可以在职场上面，在你工作上面，你知道它的危险的时候，你可以懂得适时的拒绝。你说我的能力不够，主管，那个蛋对我来讲有点困难，可是能不能说有其他的方式？那个蛋很困难，但是你的主管告诉你说，抱歉，这件事情非做不可。那是不是美文就只能够傻傻的等在那边做？那有没有其他的调整方式？我们一起来做好这件事情。美文，你觉得要怎么做？我说往前。那往前的用意是什么？用拿就可以往下一个月去吗？哦，好，你往前还是我往前？我都。啊，这个就是一般我们军人的传统性思维。啊，长官的指示，我就是向前。其实你长官，你可不可以也向前一步？你就不敢讲，了解吗？没有。啊，如果今天主任说要送一份文件到树德给你啊，那你可不可以跟主任讲说，主任，我们一起到中间的位置来会合，就比较快一点。然后我刚好去送来，不敢，对不对？一定是你主任主任你在办公室就好，我去拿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那个美文是不是要向前？我都不用动哦。可是有没有可能人际关系是我们两个一起努力？但是最重要的是我愿意一起努力呀。
但是你可以邀请我，其实我有时候也忽略掉了。那两个人如果都向前一步，我相信是比较快的。然后来，没问题。你觉得这样会不会破？如果你压下去就破了。当然我不会啦，好来。来继续。好的。好像待会撞了自己。好害怕哦，快点哦。一定要这样跑吗？一定要这样跑吗？然后刚才菜鸟有说一定要这样跑吗？你是不是有新的想法？这个叫不是那个叫哦。好，你有什么新的想法？为什么会这样说？在跑的过程当中，一个碰撞，可能一个不小心，那个蛋。好，那怎么做才不用这样跑？距离缩小。整个把圈子跟原句讲的整个。哎，你看，靠近了。这个时候缩小就比较有力了，对不对？我问一下，刚才说缩小圈圈没有帮助的，请举手。那边，你觉得现在要缩小吗？对。你看到没有？我们不一定要打压袁军，说袁军，你的想法来讲，还是有人觉得不赞同。可是你给他一点时间，也许袁军这样的想法是对的，了解吗？给他一点时间的酝酿。这个酝酿来讲，我不能够说袁军就是对的，我不能够说我也认为他是对的。可是这里有人反对怎么办？我要说各有利，但是时间一定会造成我们的想法是可以相容的。你看环境的变化，就让我们觉得，缩小圈圈有帮助。现在你问他说缩小圈圈可以吗？他说，这个要缩小圈圈的，不用我教。远距你硬要教他，他完全不会接受，是因为他当下完全想不到你当时的情境。所以时间到了，他自然而然的开窍，认为说缩小圈圈有帮助了。管理里面，其实讲师里面他都有知道，有两件事情最困难，就是把你的想法放到别人的脑袋，然后从别人的口袋把他的钱放到你的口袋，这两件事情最困难。所以只要是担任老师的人都知道。所以袁军，你现在也是想要把你的想法告诉所有人，就照着我的方式做，就对了。当然有能力的人是 OK， 但没有能力的人呢，跟着那个很两光的领导，那个我相信很困难的，很头痛的。可是这样的人，如果是跟你是不相容的，他有没有可能将来有一天赞同你的想法？有的，给他一点时间。好，那现在要缩小圈圈吗？好，来，我们稍微缩小。其实应该还可以小的侧身。为什么要侧身？如果你侧身，我要说，其实侧身的用意是，你可以调整自己去配合别人，不是因为环境哦，是因为如果她是一个女生，对不对？我这样子有可能跟她touch到，那她如果侧身，我也会侧身，我配合她，她配合我，这就是人际关系的改变。再来就是，为什么要距离近一点？你想想看，你的主管如果跟你的办公室是隔着一道墙，是另外在一个房间，你们的互动就不好。如果你的主管是跟你的办公室是在同一个空间，他就看得到你，你看得到他，然后大家一起互动来讲会完全不一样。这个距离来讲很关键。所以你想想看，我们军训室也好，跟各科室或者是学校单位的教官。就没有我们自己的办公室的氛围好，它是因为距离的关系，距离的关系。所以如何把这个距离再拉近，其实我们可以有多思考的空间。这里可以进来一点。好，然后这个跟前面没有关系，我看得到。生辅组，生辅，是这样啊？好，来，准备了没？预备，开始。等一下，现在我要计时，等一下，要计时啊，预备，开始。对。猜一下，我们花多少时间？猜一下。15秒。
秒。刚刚我们第一次丢玩偶多少时间1分？28秒。我要跟各位报告哈，来那个美文，你告诉我们多少时间？14秒。14秒，鼓励一下。那个玩偶啊，没关系，不用拿了。一开始丢鹦鹉，一个是蛋，你觉得鹦鹉简单还是蛋简单？鹦鹉。可是鹦鹉却花了28秒，蛋花了14秒，为什么？是。各位，如果你一成不变，维持那个大圈圈，你的作业模式被我一开始就形塑了，那你就永远不会改变。可是今天是因为蛋出现，你才会改变。各位，我们以前都很正常的就在我们的教育体系里面做我们的工作。可是如果有一天教官一定要退出校园的时候，这个蛋出现，那他怎么办？这个产业改变了，那这个环境改变了，你才会发觉到说这个蛋出现。如果这个蛋没有出现，我们能不能够适时的先改变来适应新的环境？这是我们很多的孩子跟我们自己本身做不到的。所以能不能看待一件事情的危机，那个是需要更多更高的一个前瞻性。在管理的上面来讲，它有第二句话还蛮贴切的，就是你早上有煎蛋吃早餐的情况，自己煎蛋，所以煎给孩子吃吗？煎什么蛋？做蛋饼，所以蛋要打开来以后，然后那个蛋饼煎放在上面，对。好，请问一下各位。你把这颗蛋打开了以后，放在锅子上面，它是一个食物，对不对？各位，我要说的是，这个蛋从外力打破来，它就是一个食物。可是从里面打破，它是什么？成长，是一个成长，是一个生命哦。所以你要被别人打破，还是要从里面突破，也有成长，变成一个新的生命。各位，你想想看，这样丢完偶到一个鸡蛋，你可以谈得这么深入。这个都需要情境塑造，你慢慢的引导这些人，然后到你要的方向。所以你看一个游戏能不能够看起来是游戏，其实是可以改变人、改变团体思维的一个正向力量。可不可以让我们提早的改变，不要被别人打破的一个鸡蛋？所以你看入资过来，你看义大被买走200亿。然后很多的产业都被买走，可是我们却不知道。像最近台南还是哪里的，高雄的那个净水厂被陆资买走了，这个新闻。后来我们的政府才知道说啊，我们的净水厂被陆资买走了。各位你可能都不知道，持股30% 以下不用报备，30% 以上要报备。我们喝的水的净水厂居然被陆资买走，他是股东这是很难想象的，这件事情就造成一个影响，所以你想想看，我们一直被我们认为的第一方，可是它只是一个投资，那我们过去的人多少？我们100万人在那里工作的，所以这是很可怕的一件事情。但是两岸的交流是一定会势必在行。好，我们下课休息10分钟再回来。谢谢老师。